25章和尚不害文化，押正主何人也？明主话善人也，信人也。何为善？何为善？话可欲之为善，有自己之为善，充实之为美。充实理有光辉之为大，大理化之为善，善理不可抵制之为善，达正主之中，数之下也。第26章，明主话：必归有用，用必归有儒。归所修理意义，今之有用必变者，如对放遁，既之既立。又奖励交治。第27章，明主话：有保儒之争，削彼之争，利益之争。君主用其一，还其二，用其二，人民有票。用其三是辅助力。第28章，明主话：诸河之宝山，土地、人民、政事，把持弱者，永必极新。第29章。喷香夸属者，明主话：属于喷香夸。喷香夸建设文人文化，辅助可以自己将建设话，其为人也逍有才，未闻君主之大德也。即就以杀其苦的意义。30章，明主之典，冠有上将，有业故有，有上，官人求之福德，学问之外，若是何强者之所也，话最是为切故来有，话大非也，辅助之适可也，妄者不对，来者不顾，故意是心智，思修之之意义。第31章，明主话：人该有所不念，得是有其所念，人也；人该有所不为，得是有其所为，义也。人灵常无欲害人之心，人不可成用也。人灵
全部传入之心，日语不可形容也。人灵全部受逆路之心，无所往理不为己也。事未可以言而言，是以言偏之也。可以言而不言，是以不言偏之也。是该传入之类也。第32章，并主话言今日之愿者，善言也；修欲为是仆者，善道也；君主之言也。我下大日道准言，君主之手，修己心理。天下平，人并下其田，是温人之田，所求有人者中，是所以自任者轻。33章，命自话，尧舜先者也，通武患之也，东阳周旋众类者，性别之子也，酷暑离哀，非为先者也，经别不回。非以甘露也，言语必是；非以正行也。君主行化，以事并之意义。34章，命主话，说大人即表示，不是其为人，当家所念，随对所求，我的自不为也。是前方中，是切所逼人，我的自不为也。欢乐饮酒，苦平天亮，何故呈现？我的自不为也，在彼者，该我所不为也，在我者，该我之者也。我何为彼者？
五章名主话，用心目生有官用，其为人也官用，虽有不准言者官意；其为人也得用，虽有准言官意。将色是样子，你将子不念是样子。公孙跳文话，过者有样子属美，并主话过者赞。公孙跳话，简直将子何为是过者，而不是样子话。过者所动也，样子所读也，回名不回相，相所动也，名所读也。万江文话，孔子在言话，合归何来？我当之事共干，尽处不忘其初。孔子在言，何事多之公事？名主话，孔子不得中道的物质。必也公关好，讲者尽处观者有所不为也。孔子岂不欲中道在？不可必定各司其处也。敢问何如？此可谓之公义话，如钦中正色。莫皮者，孔子之所谓公义。何以为之公也？话其之浩浩然，话过之人，过之人。依可其行，理不安言者也。讲者又不可得，欲得不实不结之事的无知，是观也，是有基础也。孔子话，各我闻的不是我写。我不含言者，其以相关何？相关即是接也。话何如？是可谓之相关义。话可以是浩浩也。言不过行，行不过言。这话过之人，过之人。行何为污污凉凉？相属谁也？为属谁也？先属可以，安然迷有谁也者？是相关也。万种话，一向该千万人言，无所往里不为万人。孔子以为就是这何在？话
非之无故也，弃之无弃也。当何流消，合何物色？古之属良善，行之属廉洁，将该一致，自以为是，而不可有一条顺之道，何话直直也？孔子话：恶是而非者，恶友强其乱表也，恶人强其乱义也，恶利可强其乱事也，恶并生强其乱责也，恶止强其乱主也，恶相怨强其乱责也。君主反经利益，敬正则使民乡，使民乡，使无下的两字话，有尧舜是有通，我别又有水，若有个尧，即见的底字；若通，即文的底字。有通就文昂，我别又有水。若以运来之，即见的底字；若文昂，即文的底字。有文昂只有孔子，我别又有水。若开公望，散异乡，即见的底字。若孔子即文的底字。有孔子而来，是有金，必有水，气性人之世。若处其未完也，见性人之故；若处其心也，然而无有何女，即亦无有何女。